香港廣東話文化學習第63課。香港廣東話文化學習第63課。香港廣東話文化學習第63課。口一文學作品。文學作品 A 三字經。甲口而頌，心而為，招於斯，植於斯。甲口而頌，心而為，招於斯，植於斯。乙識仲離，詩項託，古聖賢，尚勤學。乙識仲離，詩項託，古聖賢，尚勤學。丙趙宗令讀老論，比記事，學且勤。丙趙宗令讀老論，比記事，學且勤。丁披蒲篇，削竹簡，比無書，且知勉。丁披蒲篇，削竹簡，比無書，且知勉。戊頭懸梁，錐刺股，比不教，自勤苦。戊頭懸梁，錐刺股，比不教，自勤苦。己如狼形，如影雪，家雖貧，學不絕。己如狼形，如影雪，家雖貧，學不絕。庚如負薪，如掛角，身雖勞，猶苦卓，猶苦學。庚如負薪，如掛角，身雖勞，猶苦卓，猶苦學。辛蘇老泉27，始發憤，讀書籍。辛蘇老泉27，始發憤，讀書籍。壬比記老，猶悔遲，以小生，而早思。壬比記老，
又悔遲，以小生而早思。二、成語。A. 口碑載道。口碑載道。B. 口口聲聲。C. 信口雌黃。D. 守口如瓶。E. 黃口孺子。F. 拳不離手，曲不離口。G. 防民之口，甚於防川。